小妹儿，你印堂有点发黑。快终于！快救我！关羽在。他又死了。哦，这么大，小野凯瑞，牛逼！哇！快来干口，快来干口！小野动的不动，按着他们说。谁的？没事。好，这个，这个调料不给吃的吗？好吃吗？啊，好好吃的样子。小野以后每天吃10串。10串太少了吧？每天谢谢。我要吃10串。我要吃100串，我要吃1万串。哇操，你消费的钱吗？
老伴儿，数钱圈。老板，再来10块牛肉。快点，快点，数钱圈。小野，要一个锅边膜。没事，把一个头套给我，要换换。销售冠军的最佳团队。我们这个你去讨论，但是我也不知道这个